好，我们继续接着讲悬空风水啊。这一节课呢是悬空风水的第32课。在上一节课，我们讲了元代牌，也就是地牌，也叫洛书九宫。啊，洛书九宫，啊，就是带九履一，左三右七，二四为肩，六八为足，啊，我们这叫元代牌，啊，也可以说是坎一宫、坤二宫、震三宫、巽四宫、中五宫、乾六宫、兑七宫、艮八宫、离九宫。这个是上应铁星九星牌啊，也叫地牌或是元代牌。那么第二牌呢，我们讲了从一运到九运，讲了运牌。那么运牌呢，也叫天牌。那么从一运到九运，分别为。一贪狼星，二巨门星，三禄存星，四文曲星，五廉贞星，六武曲星，七是破军星，八是左辅星，九是右弼星，也叫9981量天池。那么到目前为止，我们讲了。地牌和运牌，也就是天牌。那么这节课呢，我们看庄下卦啊，庄下卦。那么庄下卦呢，也叫哀星下卦啊，哀星啊，就是挨个的意思。哀星下卦，那么哀星下卦呢？它主要是指的三象牌，那么三就是坐山，象就是朝向。那么为什么说是下卦？在三象牌里面，如果出现了尖象，啊，就要用替卦，也就是说。我们说的二四三，那么二十四三，每一个三是15度啊，把它平均分成了5份，每一份呢就是3度，那么子三也是分成了3度。什么是下卦？什么时候是替卦？这两个概念要搞清楚。那么下卦就是这中间的这9度，当我们立向的时候，那么坐在朝向。在中间的9度的范围内，我们称之为下卦。下卦。那么，如果我们坐山立向，如果它的线呢有偏，啊，向左右偏离。那么，比如说我们这个子山，你不管是坐子山还是向子山，那么只要偏离了左边的3度，这3度的范围，啊，那就要用到替卦。
同样，右边的这个三度啊，如果你超过了这三度，那么也要用替卦。那么这个也是一样，替卦，替卦，这个三度也是替卦，也是替卦。也就是说，一个三十五度，那么如果你是在第一排正正的一百二十分经，那么一百二十分经呢，就是把每一个三呢分成了相等的五份啊，每一份呢就是三度，那么中间的九度就是下卦，叫正下。那么左右两边的三度啊，称之为呢兼下，也叫替卦啊，要用到了替卦。那么兼下呢，它有同性相兼、阴阳相兼，也就是一阴一阳。那么也有呢出卦相兼啊，比如说人是鬼啊，它是坎卦，这边是丑庚寅啊，见到了丑啊，那就是出了卦。这个我们在后面呢会详细的介绍。那么所谓的下卦，那就是正三。那假如我们看一下，在下元的八运，卯在右下啊，下元的在八运的卯在右下。啊，我们现在用的是正卦，也就是下卦啊。那么下元的八运，我们知道一个呢，它是元带牌。那么下元的八运啊，就是我们上节课讲的运牌，那就是八运八入中，九一二三四五六七。那么这个是下元八运的运盘，从2004年到2023年啊，它是不变的。那么到2024年到2043年，那么是下元的九运啊，那就是九入中，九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那么一个运是20年。那我们说这个是运牌，那我们现在说的是卯在右下。那么在这个牌的周边呢，我们要知道它24山的牌布啊，也就是低这个低牌元带牌，那么它对应的24山呢也是一样的。那么坎一宫啊，那就是人之鬼啊，这个地方对应的24山是人之鬼。空二宫对应的是未空生，震三宫对应的是甲卯乙，巽四宫对应的是辰巽巳，准五宫没有。那么前六宫呢，对应的是戌乾亥。对七宫对应的是庚酉星，庚八宫对应的是丑庚寅，离九宫对应的是丙午丁。那么这个呢，是我们24山。那么这个呢，是24山对应的八卦啊，或者是八卦对应的24山。那么这个八卦呢，是后天八卦，洛书九宫。同理的，那么这个位置呢也一样。那我们说，我们做的是卯在右下，那么卯啊，那就在甲卯乙，卯在这地方，那么酉下呢就是庚酉星。啊，庚酉星，我们现在呢知道是坐的是卯山啊，坐啊，
那么向呢是向着酉啊，卯在右下。那么如果它是下卦，不考虑啊，不考虑替卦的时候呢，怎么样布它的三象牌啊？就是坐山牌和象牌。我们在2018年时候讲过，那么卯在右下，卯现在呢，它的运盘呢在运盘的六的位置，那么就把六呢写在它的坐山位置，那么下呢在一宫一啊，那么就写在一的位置，那么左上角呢写的是坐山，右上角呢写的是象啊，这就是三象牌，山是坐山，象是朝向。那么下一步呢，就要看它的三象牌是顺牌还是逆牌。我们讲了阳顺阴逆啊，现在我们要用到阳顺阴逆。那么这个阳顺阴逆，它不是看这个位置，那么是要看它对应的元旦牌的位置。那么卯在运牌的六，那么在元旦牌六呢，就在前六宫啊，元旦牌的六啊是前六宫。那么它是甲卯乙，也就是第二个啊，三个山中间的那个山，也叫天元龙，子午卯酉天元龙。那么对应的元旦牌的天元龙啊，那就是乾坤艮凶。因此我们说子午卯酉乾坤艮凶啊是天元龙。那我们要知道乾坤艮凶它是阳的，我们说甲庚丙壬乾坤艮凶寅申巳亥啊，这十二个山呢属于阳山，那么阳山就要顺牌啊，那么说六顺牌呢就是七八九一二三四五啊，这个呢就属于顺飞顺牌。那我们再看象山，那么象山在一宫运牌的一，那么在元旦牌里面的一呢就是坎一宫，那么坎一宫里面的三个山分别是壬子癸，那么它庚酉星是这三个山的第二个山，对吧？第一个山是庚，第二个山是酉，第三个山是辛。那么我们要看它对应的坎一宫壬子癸对应的第二个山。那么第一个山是壬，第二个山呢就是子，也是天元龙。那么在这个地方呢，子午卯酉酉天元龙，那么子也是天元龙。那么问题的关键啊，你要看这个子它是阳呢还是阴呢。我们说在子里面呢，子宫癸水，那么子宫里面呢，子里面呢常有的是癸水，那么乙辛丁癸是阴。我们说甲庚丙壬乾坤艮凶寅申巳亥是阳山，那么子午卯酉乙辛丁癸辰戌丑未啊就是阴山，那么阴山呢就要逆牌，逆啊就是倒着牌的意思啊。那么一前面呢就是九啊，那就是九八七六五四三二啊，那么这个呢就是下卦的三象牌。
那么下卦呢，也就是说立夏的时候呢，在中间的这9度范围之内，那么卯山它也是一样，对吧？人子癸啊，那么就是甲卯乙啊，那不是一样吗？甲卯乙，它也是中间的这5度，三度。也就在中间的这个9度范围之内，这个呢就属于下卦，如果是左面和右面呢，超出了这3度，也就在左边、右边的3度，那就要用替卦。那么替卦，我们马上就要讲什么叫替卦？那么这个呢，就是说装下卦的时候呢，你不必要去考虑它替不替，你只要知道能测量这个房屋的坐山朝向能测出来，然后呢，你知道它的建造的时间是一用、二用、三用、四用、五用、六用、七用、八用还是9用，那么是几用建造的？那么己就入中宫，那么七用建造的七入中宫，那么七用呢就从1984年到2003年，这是七用。2004年到2023年八用，2024年到2043年，那就是9用。2043年往后的20年。又到了上元的一用，你把这个时间呢要知道。那么入中了以后，我们不是知道了它坐山朝向吗？按照阳顺阴逆的规则去排布，这个就是三象排，山是坐山，向是朝向，三象排。一定要注意，阳顺阴逆不是指运盘的这个山，而是指运盘它对应的地盘，也就是元旦盘的顺逆阴阳。那么知道了阴阳，就知道怎么排。我们再举个例子看一下，那么这个是下元八运的卯山酉下。那么，假如我们看一下，再看一个，假如是下元七用那么七用呢，就是七入中七八九一二三四五六那么，假如说我们说是下元七用的亥山四象亥山四象。也是指的下卦，也就是中间的9度，中间的9度。那么亥呢？我们知道戌乾亥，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戌乾亥。那么对应的呢，就是辰戌巳。辰戌巳。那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坐山是坐亥亥呢是坐山那么象呢就在巳那么我们看对应的它的坐山呢在运盘的八那你就把八呢写在这位置那么象上呢是六，运盘数字是六把六写上去。那么把这个坐山或这个向山的数字写上以后，我们要看它分顺逆排布是顺还是逆。那么分顺逆排布的时候呢，我们要找到它对应的元旦盘，也就是地盘，同一个元龙，也就是说同一个坐山它的阴阳。那我们看一下坐山。现在是戌乾亥坐亥那么亥在这个运盘上数字是八，
那么在元旦牌里面，八呢是各八宫，啊，八在井里支啊，这个是各八宫，啊，各八宫。我们再看戌乾亥，它是这个第三个山啊，第一个山是戌，第二个山乾，第三个山呢是亥。那么对应的各八宫，元旦牌各八宫的第三个山，那就是丑、丑、狗、寅。啊，丑是第一山，狗是第二山，寅是第三山，啊，也就是说呢，乾坤艮巽啊是天元龙，辰戌丑未地元龙，那么寅申巳亥啊就是人元龙，你现在呢也可以不记它啊，天元龙、地元龙、人元龙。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它是同一个宫位的第几座山，每一个宫呢有三个山，它是第一个山呢，第二个山还是第三个山啊，这个你要清楚。如果你同时能记住它的元龙啊是天元龙、地元龙还是人元龙啊，那就更好。寅申巳亥我们说人元龙，那么现在呢戌乾亥第三个山对应的丑庚寅的第三个山呢就是寅，我们要看这个寅它是阳的还是阴的。我们刚刚讲了甲庚丙壬寅申巳亥乾坤艮巽啊是阳的，因为寅里面呢寅里面藏有甲木啊，寅里面藏有甲木，它是阳山，那么阳山就要顺步。我们看这个是八，它的顺步呢就是九啊，八、九、一、二、三、四、五、六、七啊，这回呢到八。那么这个是坐山上的，你再看相，那么相它是辰戌巳，它坐的是运牌的第六。运牌的数字是六，那我们要找到元旦牌，也就是地牌六的位置。那么地牌呢，六呢就在乾宫，乾六宫，对吧？乾六宫，也就是戌、乾、亥这三个山。那么它是辰戌巳，辰是第一个山，戌第二山，巳是第三个山。那我们要看戌、乾、亥第三个山是什么？第一山是戌。第二山是乾，第三个山呢是亥啊，我们要看亥的阴阳，也就是人元龙，寅申巳亥啊，我们刚讲的这个寅申巳亥啊，人元龙。那么亥里面藏有人甲啊，那么亥里面藏有人甲。我们说甲庚丙壬乾坤艮巽寅申巳亥啊，它的属性是阳山，因此呢阳啊要顺排啊，那就是六完了就是七啊，然后是八、九、一、二、三、四、五啊，那么顺排的。那么这个呢就是没有替卦的时候，下卦时候呢排法呢就是非常的简单。那么一定要搞清楚，那么下卦就是指每一座在中间的这九度啊，只要你的立夏不超过中间的这九度，那么全部用的是下卦。那么如果我们说坐山立下的时候，或者向左啊偏到了最边的这三度，或者向右偏到了右边的三度，也就是说他呢子山的偏到啊这三度的时候呢，他已经见了人山，因此呢要用到替卦啊，在悬空风水里面呢要用到替卦。那么关于替卦怎么样替，
社会上啊，或者说流传下来的口诀呢很多啊，大概呢不下十种。那么到底哪一种准确，哪一个不准确，要在实践中去检验。有的靠谱，有的不靠谱。也就是说，这牌匾牌系非常的复杂，也显得非常的混乱啊，风水。那么有不同的替卦口诀啊，如果你用不同的呢，那它的结果就不一样啊。有的人认为这种好，有的派系认为那种好啊，没有统一的定律啊，没有统一的规律。啊，那么在市面上流传的啊有很多种啊，大概呢不下十种。那么你只要知道一种啊，其他的呢也都是同一个逻辑。那我们呢就只介绍一种啊。那么替卦啊，我们现在看的就是边上这三度啊，左右这三度。他要用的是替卦，那么替卦怎么样替啊？有一个口诀啊，有一个口诀那么口诀怎么说呢？子鬼兵甲申，也就是说二十四山的子山、鬼山、甲山、申山。那么遇到这四座山的时候呢，要用贪狼一替，因此说子鬼兵甲申，贪狼一路行啊，贪狼一啊，就说呢一入中宫，坐山朝向。那么第二句呢，就是人卯乙未恐，人山卯山乙山未山空山。啊，不管是坐还是向，人卯乙未恐啊，这五个山要用巨门二代替。我们说贪狼一，巨门二，九星里面。那么第三句呢，就是乾亥辰凶巳啊。那么二十四山的乾山、亥山、辰山、巽山、戌山。辰亥叫乾亥辰凶巳，还有一个戌，那么这六个山呢，要用五曲六，也就是说呢，用数字六入中宫，不管是向还是坐。那么第四句话呢，就是酉星丑庚丙，二十四山里面的酉山。辛山、丑山、庚山、丙山啊，用破军七，五曲六，破军七啊，左辅八，右弼九啊，就是这五座山啊，要用到破军七，也就是呢数字七入中。那么顺逆飞呢，顺飞还是逆飞，也要看这个。它的阴阳属性，那么原则呢，也就是阳顺阴逆。那么最后呢，就是寅午庚丁，二十四山的寅山、午山、庚山、丁山啊，要用呢右弼。那么右弼星呢，就是九，左辅八，右弼九。那么只要你把九星的这个顺序。啊，贪狼一，巨门二啊，能把这个顺序呢记清楚，那么就替卦呢，它就是入中的坐山，要么是坐山，要么是向，也有可能坐和向啊。如果你替的话，那么坐和向都要替，对吧？不可能你光替坐不替向，或者呢只替向不替坐。那么接山的时候呢？
不可能坐山去见，向山不见，也不可能向山去见，坐山不见，啊，因此用替换时候呢，那么坐山和向山呢，也就是说啊，它左右的这两个数字，啊，那么坐山和向山呢都要替，要么都不替，就是下卦，要么都要替，啊，就要用替卦。那么关于替卦怎么样用啊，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在下一节课，我们专门讲一节课，24山的替卦，如何替，如何排盘。好，再见。